《声律启蒙》下卷一仙，情对雨，地对天，天地对山川，山川对草木，赤壁对青田，甲玉鼎，舞成筵，木笔对台前，金城三月柳，玉井九秋年，何处春朝风景好，谁家秋夜月华圆，珠醉花梢，千点蔷薇香露，炼横树庙，几丝杨柳残烟，前对后，后对先，众丑对孤言，莺凰对蝶板，虎月对龙渊，激石磬，官伟篇，鼠目对冤坚，春园花柳地，秋沼寄河天，白雨频飞闲客座，乌纱半醉醉慵眠，夜店几家，阳角风摇孤酒配，长川一带鸭头波饭卖渔船，离对坎，镇对前，一日对千年，尧天对舜日，蜀水对秦川，苏武哲，郑乾瞻，间阙对林泉，挥戈能退日，持管莫窥天，寒食荒神花烂漫，中秋佳节月蟬鹃，梦里荣华飘忽枕中之客，湖中日月安闲史上之仙。